让游戏有声音，就会更有气氛哦。今天我们来帮角色加上消失的音效。请先点一下角色，然后点选上方的音效标签，再按选个音效。在音效库里，你可以看到很多分类，像是动作、效果、人声等等，请选择一个作为角色消失时的效果。接着回到程式页面，在角色被点击的程式里加入播放音效的积木。我们来试试看播放音效和播放音效直到结束的差别吧。播放音效会让声音开始播放，但不会等声音播完就继续下一个指令。播放音效直到结束，则会等声音播完后才继续进行下一个动作。选择适合你游戏节奏的方式，让音效变得恰到好处吧。